台湾最冲嘅火把蓄水河，从中央山脉开始游荡向西，经过几万年嘅堆积，奶肉有算系岩性，非常适合耕种。对蓄水河进入台湾海峡之前，南片嘅润林人地图包含林内、刺通、西路、二轮、轮背、麦料两地乡镇，都因为长期受到佢嘅滋润，变成台湾农业发展嘅主要地区。其中算系早安客家大本营嘅轮背乡，如今为本蓄水河支流、西路海两条三条河坝夹界，自然就在耕种嘅地相对有很啊丰富。这个西罗溪它是泥沙冲下来，哈，伊在山上带迄沙土落来时，迄冲击力刷这个土种瓜就特别好。啊，早期是西瓜嘛，好，啊，即摆是慢慢的洋香瓜、香瓜，哈，啊是以前讲咱来瓜、芳瓜，啊拢是，包括甚至即摆苦瓜、轮培嘛拢，嘛拢种啊真好。其实是迄土地天气好。因为有蓄水河，老架条支流灌溉。丰富沙金奶肉本来列为早安乡镇，一直重新寄回，经过经验研发，再种出来苦瓜、西瓜、普洱、黄埔10个种瓜类蔬果，从了只又大又正嘅哈密瓜，真系轮背列下最大眼嘅农产品。你走佢，你聽走，好，我慢過我個曬邊。受到搶菜價是唔穩定，韓國上嘅老順口嘅鄉鎮。去撇出本地嘅特色，準備栽種嘅各種瓜類地圖，都建自家設嘅哈密瓜，兩下變做重點作物。不過因為唔係台灣品種，所以正式嘅名額按做榕香瓜，還未得到前好嘅名聲。我人兩輩向我考選呢，因為我人哋吼，及白人去部分啦，啊海風少啊冇稻米，少冇稻米嘅時候，佢你實體嘅個溫度吼，個亞馬遜嘅溫度吼。冇共款，冇踩掉，查6、7度、7、8度，啊，香瓜挑適合之款就溫差較太熟啦，佢是較無甜，所以人哋即適合嘅款挑天氣嘅條件哦，就冇特別合適。你看香瓜哦，按樣子地，你看咧苗哦，苗拿破哦，拿針拿破吼，佢是發育較好，啊是較合適。花生啲咧吼，就發育較冇咁好，佢是苗嚟甲。盲文嘅苗吼就冇真破，吼冇真破，佢迄色叫就較冇咁好色。前本時常分享嘅榕香瓜，因為有當好嘅天氣老奶肉，從外表簡單去看，苗從溫度日質日粗，就係品質日好，甜度日高。兩下榕香瓜品種超過10種，從松仁、玉菇、天花、秋花、新春香、新世紀兩條都從頭看到。但將輪背鄉2008年產量就高達117萬5千公斤。另外，輪背地區因為天時地利人和，經過改良進步，生產出來嘅榕香瓜，甜度甚至高到有人躲唔掉。我們最高的紀錄曾經達到19度，19度。現在呢，我們大部分在這個季節裡面大概有15、16度左右。過去我們那個有一些消費者來這們吃我們這邊的輪背的洋香瓜，他說你們這個洋香瓜太甜，還吃洋香瓜還要喝一口礦泉水。榕香瓜種嘅面積年年增加，經過農會按算，當地已經超過100公頃，就得講係輪背鄉最主要嘅農作物之一，也為瓜農傳嚟耳朵。不過好東西並唔係天堂跌下來，為了維持瓜果嘅品質。兩位瓜農都用防空室來栽種，直接漏水乾落去奶肉地圖，所以栽種嘅成本比其他嘅瓜果高出程度。尤其為到穩定果子產量，可能唔是講愛起盤價來辛苦耕種。你看種，你看溫室吊果哦，挑麻煩就搭你嘅溫室，吼酒都講啊本錢個酒廠，你搭嘅1分地哦，差不多90萬嘅本錢，係啊，啊過來吼，你看你。種你看溫室嘅吊果吼，吊果切嘅吼，我覺得搭嚟價，搭你看價啊，一款價真多過，係搭你看溫室價就多過，係雖然佢話唔驚颱風，唔驚颱霧，但是佢降價就多。一般嘅可能啊，等你打咧年下款嘅吼，甲你看吊起嚟，佢條太差別就是，佢嚟
咧挂吼，咧挂咧香挂吼，香挂个毛担呢，毛担你家只较酱，因为是担呢蔬菜无呢是毛干酱，啊，个了按规粒是酒面吼，规粒是拢足面的，毛就讲是一入担呢蔬菜歹样毛干。哎，然后你得天哦，发上去学煎卖，哎，然后煎卖，莫发上去咯，佮放配，佮湿配哦，湿配佮过了去砍木干，抬了砍木干食吼。你都天哦，小是过小万个，佮小沙药呀，哎，啊是咧学个煎卖，莫不佮超过卖行，佮无卖咯。为到要种出最好品质，生意照顾、当日观察，系轮培养香瓜农基本嘅条路。不论是外配、温土、收草、通体都会注意。用新皮种3万生产，另外在通路方面，当然也做唔得马虎。为了品牌建立，未把握自然，皮面供应超过4亿让香家私，轮培让香瓜嘅生效之途。要透过适种种上，强下润销方式，本农民得到最大嘅利益。唔但像安样，果子摘下来，人工分级包装，延期种上出货，咪系企业化填出嘅流畅之一。土日学撞过啊，吼，啊，太细粒学分开，假使就面无好，你太细粒吼学分，6粒、7粒、8粒、9粒、10粒万，假使无空块，啊，拢种11公斤、11斤。从栽种、外配到摘收包装，大家细节都有农友全新嘅付出。不过，在甜蜜辛苦、修心之前，其实还要经过青岛嘅辛苦过程。在咧青岛早安客家人嘅轮培乡，了位嘅西施瓜、哈密瓜、甜瓜，甚至係苦瓜了到瓜类，都係了位最看板嘅农产品。不过除了天时、晴和、乃至晴和，了位客家人3万合作，打拼出青岛好技术，咪係讓鄉。有咧好天時到好耐肉停收，當地農會到農政單位長期協助研發，咪有議題公路。所以除了讓香瓜，輪培出產嘅青島瓜果，都係消費者最中意嘅優質品牌。為到達到經濟效益，咪重複利用資源，讓香瓜之外，透過共同潤銷通路。現代有嘅行銷路線，又將輪培嘅內瓜兒、甜瓜、西瓜掠到送到全國，尤其係漢娜族之前就已經出名嘅苦瓜。米贴我像两人胎，按讲成熟讲不好些。迄那像一款就排泄，那烤过来拢改良过的吼。侬价钱好些，啊，个无你填写无贴光火，吼啊，但是口感嘛足好诶。講到自家種嘅苦瓜，從世代輪培，種苦瓜超過30年嘅利器面，除了沙皮，強調兩位出產嘅苦瓜，老其他提起全冇強用，因為記得老種果子強用，完全用淘汰方式栽種，除了防止農藥蝕到果子，還那重要就係防止從兩種等於老嘅瓜細菌。對生長時節就來掉苦瓜，造成苦瓜面貼破壞修身，因為係講住生卵，家長嘅辛苦，不論漢那好都會幫貼，冇好氣咧。種了烤過提點工作到誒，從教細行啊，像人細行啊，就學爆咗，迄冇爆過因為電一電佢就冇效嘅，就冇採收，所以廣州島一見攏老年化吼，村上間路呢，迄頭冇爆冇按。緊密自然包吼，都拢無法度採收啊。像倆烤粿吼，一塊毛包吼，倆沙椒一棒也無電，啊沙椒也無去噴出，啊迄面向我用款土地包起來，叫人土地下底霧誒，
要防止紫外线，佮苦瓜要拍，啊个农药喷洒啊，莫佮喷出苦瓜，对人些无坏处是好处，所以苦瓜我包起来，啊包起之，为了煮吼，我跳来拍下底木的，啊防止紫外线，苦瓜就要拍就要食，像一条盲包，爱条就包，按设体就无空话吼，两条设体就无空啊。因为使用双面套台、防紫外线、有风冲、隔切农药，虽然回讲成本高，不过每本轮背嘅苦瓜品质维持得高水准。除了拿来煮，当然热天又喊下當然，好拿起來做，盡量退火嘅冷盤。特选的呀，因为伦贝的苦瓜有套袋子，没有喷到农药，所以说又大又白又肥。刀甲切开，让下底吼，甲籽吼按真太粒，啊拍已经倒，已经是猛啊，吼，啊你项苦瓜吼是好啊，表示吼你项苦瓜真正，啊是吼较无艰苦。你可以买一半的哦。看到多用有前瞻嘅好瓜，本喊做當瓜瓜之鄉嘅輪背，唔講嚴啲，農民嘅收入其實什麼辦法喊得好。配料超起價啊，變做吼本身超高嘅，所以感覺講吼好玩負擔加少重，啊反映到啲上掛成本就要加少高。品質配料也起價，農藥也起價，成本攏提高，但是價數都冇好，市場嘅價數都冇好。每個價錢唔大，數個嘅價是15個。農民不論喊哪什麼，強人生活每次喊做得過去天天，所以強人來此輪背客家嘅潤林人富人中，就希望工業發達嘅時代，大家應該要多轉去，多協助農業發展。现在这个客家哈，早安客是我们客家讲说少数中的少数啦，哈，真少啦，真少人，冇去抖人，所以用一部分的从工业的得到的一个税金，稍微做一个财富的移转，照顾农民还是劳工，这也是应该嘛。所以有关这种相关的肥料，特别用台肥，因为国家的股份非常高嘛。所以应该要做适度的管控，类似安尼，这样的话对于肉食者比较有效果。因为产量动态、产品友好，不论用香瓜加工之後做出來嘅滷瓜兒，也係雜手對起嗰浸過熱擺又熱擺、風味貼撇嘅苦瓜椒。輪背嘅各種瓜類，都早按鄉親嘅3萬大餅下。已經有了熱天嘅名聲，南版用版廣大新本，克服農業困境，甚至打造早安農產特色，唔單將主管機關，大家人都應該本記得關心。